天在节目中为您介绍这位好朋友，他也是一位资深的艺人。那么刚刚在出场的时候呢，我就跟他研究怎么样介绍他好。不是说资深艺人吗？他说不太好，应该介绍他湖北美人。哎呦，湖北美人，好大的口气啊！您是说哪一位？提到这个湖北美人呢，从民国1968年开始就有第一首的成名曲，这之后呢，就一路下来，包括歌曲的演出，包括电影，包括主持节目，电台电视，这一路下来在每个工作岗位上呢，都表现得非常出色，真的是样样面面俱到，对，全方位的。但是歌曲方面好像他是最主要的。说到他的歌啊，那歌路之广啊，校园民歌，一般的时下的流行歌，是，还有到这个老歌啊，样样精通啊。待会儿再跟他好好聊聊，先把他请出来，欢迎湖北美人。我哪有说我是什么湖北美人啊？哎，谢谢各位，嗨，真的，为了邀请到你，我们高兴的不得了。刚刚那个画面你没看到 monitor， 简直是拉斯维加那种舞台上的，真的吗？后面的羽毛唱，唱的太投入了，对，很好。真的美人了，最近恭喜你，这节目好棒啊！我们节目你有观赏过？都看吗？对呀，我是没有什么时间看电视的，偶尔看到的时候，我说哎，好棒啊！为什么呢？感觉啊。整个社会这个节目打开，电视节目一打开，是什么年龄层的都有人照顾他，但是就是独漏了老歌的这个群众，所以我想像这样的一个节目，其实我们歌星要感谢你们呢，开这样的一个空间给我们，我们的歌唱乐园，对，也我记得以前费玉清我们常同党啊，他有很多的观念，其实对我这个终身都有帮助啊，太客气了，真的有两点，他说第一点，他说。每一个角落都能够看到你，你就是成功的，所以你不要去挑啊！这是你教我的第一个。这个人讲话很有深度的哈，很有深度，可是样子看起来不是。第二呢，他就说什么歌都要会唱，这样子你走的路才广。没错，所以我就说，哎呀，有这样的一个老歌的这个节目啊，也可以把我的这个喜欢老歌的这个心情在这边贡献一下。平常聊天他还都把我的话真的咀嚼了一下，你也给我了很多感触，我也就听下去。真的假的？你每次都在电视上学我的嘴啊什么的，哪有什么咀嚼我的话？先别记这个仇嘛，好吗？你说，他也有说些话值得我耐人寻味。像什么？像你说，我说，哎呀，我也是想像你一样休息休息，慢慢的走这条歌唱路，多好。可是你说休息久了人就会不红啊！哎呀，你看我现在忙的，你看一个礼拜只有一天休息，就是您的教诲。礼拜一做到礼拜七啊，这个人现在是电视公务员了，真的。我希望有礼拜八。你算了吧，费玉清这个人谁的话会听进去啊？他表面上都很好商量。事实上他私下是有一套基本原则，是不是？对对，脑筋里面固执的很，不过他很有主见。对，没错，这个是也是要做人成功的地方。对，所以我觉得你们两个好人在一起做的这个节目，这一定是好看。也要像我们蔡姐这么好的后援部队来，没问题，我们节目才能够声色啊。我平常我也要说几句话，是跟我们凤小姐做节目啊。哎呀，这个发现这个选歌的这个资料上实在是太丰富了，丰富是，因为他成名的歌实在太多了，信手拈来啊。Opening 的歌几乎好多在排队的，真的来不及唱，这样才好，这节目才可以做一长远做下去，资源丰富，做到你需要礼拜九、礼拜十。提到我跟蔡琴哈，小哥你可能不知道，我好多年前曾经跟他合作过一段时间。哎呀，缘分很深，还一段时间，一段。我觉得印象最深刻有一集的演出呢，我们有激情的对唱，真的还假的？还有感性的对话，真的吗？我因为有选择性的这个回忆症啊，有回忆症，所以完全忘记了啊。有画面给你稍微有画面回忆，勾起回忆，那可真贵了，赶快咱们来看看。来，人们心目中呢是应该是一种梦想，对，彩虹代表的是一个梦想，也是一种希望跟理想，对全世界的一种向往。所以你的所有的节目还有很多的歌都跟彩虹有关系，对不对？所以我非常的知道。你很爱彩虹，我爱蔡琴。红灯下，唱了这首歌。秋夜静，此刻该向他告别。
唱这句一夜。哎呦，这是哎呦，哎呦，我跟你讲这个哭啊真的不要不好意思，因为你知道我们从事这个演唱的人感情一定是比较丰富，而且比较敏锐。你讨厌你，我看得不起啊！那一天我不能哭啊，那个时候我想你是节目要结束，最后最后一期嘛，所以我必须要我们俩都哭，那节目谁唱啊？可是现在你叫我跟你一起回忆的时候，我也要哭了。所以正好选了那个最后一页作为一个 ending。对对 ending。所以但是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啊，这回忆真的很有意思啊，很有意思。有什么事情是最后？没有什么事情最后，对你现在就新开了节目啦，我又出现了，而且还巧的，我又穿白色的衣服，而且那身材跟当年是一样的好。晓不晓得？这一下子，从刚刚那个画面到现在的这个画面，隔了前后两个画面10年了，有十年吗？对，十年吗？各位，民国76年，是不是？我跟你讲，从头到尾都是真的。哦，没有人质疑的，十年下来都是真的啊。哇，那真是我刚才看到那些。都没什么改变。你说我刚刚那个打扮什么没改变？我那个打扮以前凤姐那个头发能看吗？哎呀，这是你说的那个发型那些。对啊，你看看那个能看吗？不是我在讲，真像一座庙。也跟上次差不多吧。他说什么？你再听一遍。没有听清楚啊？哎呦，像什么？对对，刚才那个造型啊，可能当时很流行啊。现在看起来，刚那个镜头简直是一座庙啊。那你看我呢？哎，你还是喜欢这个素一点，崇尚这个比较素一点的打扮啊。对对对对对，这样子比较不会后悔啦。啊，天哪，妙！没关系啦，艺人就这样子，管他的。那虽然蔡琴啊，她一向都是打扮是个弧度变得并不大。对 对, 对。但是感觉哈，我觉得她穿本身非常有自己的本能品味。我有个性，我有个性，也有品味，真的，她知道自己应该怎么穿了。但是好几个阶段给我们感觉上非常强烈的在改变。学生时期的戴眼镜，对呀、啊，哎呀，那个时候其实最年轻那好土啊，那个时候可是蛮可爱的。把眼镜摘下来以后呢，我觉得他整个的轮廓就好像很明显的在转变，那个心态上好像很多障碍包袱都丢掉了，你就会开始比较往前进做打扮。其实今天我是配合这个节目，我才穿的这样子。人家我现在都穿那种什么软软的、有花的衣服，有荷叶边的，对，荷叶边的。对对，我们配合那个新专辑，对对对对对。而且我前一阵子看到那个新闻，就是有为了那个拍 MTV， 还有我自己也好了，不要不好意思讲，你们以为是床戏了，对不对？对啊，你直接讲，其实不是。它是一个感情画面很美的那个男女的感情唯美的戏，只露出了肩膀。可是我看到也露肩呐、啊，就而且你很投入这样的。哎，那演戏不投入是怎样？你看这边，我看那边，这是什么？不，以 MTV 在蔡琴的表现来说，这个 MTV 算是比较又跨前一步了。没错，因为之前有周华健不是楼背吗？啊，对对对，做的一个预防。OK， 我觉得这个话题很棒。我觉得我们的重点呢，不是要放在说他有没有。穿多少来的，因为你的意图是什么，那个比较重要。很多人可能看到有各种反应，像你们这样谈起来的时候，我可以从你们那表面上很友善的微笑看出来你们潜意识里面的一种惊讶，但是我觉得很好。为什么？你看我们微笑他就知道我们并没有这样。其实你心里才不是这样，你在想什么我还不知道。真正的我们是，那我讲完了，你怎么也跟他一起这样子的？没有，我们不是讲。我猜我刚才跟你一起哭了。我们是开怀大笑。好了，我让我讲。哦，你说有继续，你们两个不要太急，好不好？让我讲完，好不好？刚才你说的是浮面的人就看上面了，离不开打歌这个字眼，你看。真正的含义在哪里？真正的含义在哪里？一个艺人啊，他除了要把歌唱好以外。我觉得突破是非常重要的，突破这个事情是一个冒险，我们一定要做，因为你做了一定有褒有贬，对。如果说你做了，你只能接受说啊，我一定做的事情都是要人家掌声，那是不一定，你怎么可以这样子？因为你一定要跨出这一步，对，才知道对还是错，才知道，万一是错了，我知道我这做错了，对不对？我至少我试了，可是万一对呢？我没有试，我永远不知道，没错。所以我觉得我没有做任何后悔的事情，到现在为止，对。以婚姻感情的问题也是一样，也是一样，对，很勇敢的女人，苦不苦啊？后不后悔？不要谈这些，苦不后悔，因为我爱过。是，因为这个做任何事情，你那个字眼用的做震撼，我爱过，我爱过就好了。那女人是什么？女人有这样经过那就算了，有就好了，对不对？哎，说到这个感情啊，不好意思，我们就问一些稍微敏感对未来的，就是说这个我们知道为什么对未来会敏感。就是说有什么敏感的，这未来是个期待啊，就是啊，你要说什么期待跟有什么样的憧憬感情的世界，
你自己，嗯，你还年轻啊，因为你现在还没有子女嘛，嗯，还可以去到另外一个境，自由自在，身轻如燕。其实他是很浪漫的人，对，我知道。其实烛光晚会啊，135好友啊，有的时候去威尼斯度个假，坐了这个船边的啊，有的时候到塞纳河边，哎呀，我听他讲，我都好向往啊，就是他很会过生活。怎么样啊？还是说看缘分？有的时候啊，这个思虑已经深入了，哎，深入到了某一个意境去了，哎，还是回答不出来。其实现在只能说是走过来啊，还不能，我不晓得人家说你是不是已经走出来了，我说我不知道，但是至少我晓得说往回头看呢，很多事情我已经不害怕了，啊，这是往回看，但是往未来看，说实在。我答不出来耶，因为还是有点害怕，对，其实还是害怕。我觉得我虽然我刚刚讲啊，很多人是费俊应该蛮清楚的，因为我看起来呢，可能是一个反应很快，然后很热情的人啊，所以人家会觉得我很聪明、很能干。其实我蛮傻里傻气的，很多事情蛮执着的，很简单啊，也很单纯。所以其实要骗我也蛮容易，不过被我发现以后呢，我不会执着，就是停在那个受伤的感觉里面。是，我觉得人生没有人可以跟上帝要求我要完美。对，所以我想，既然我们是唱歌的人，可能是拿来磨我们吧。对，你有很多苦辣酸甜，你唱的歌就比较有生命力。哎，这样讲可不可以？应该可以。对，至少我们还好啊，因为其他的行业还没有像我们一样，就是不管怎么样的心情，我们都可以寄托在这个声音上面去。对，有那么多好歌。对，那么今天是不是我们要谈到歌的部分？说到歌部分，对，碰到这种唱歌，哎，我告诉你，我警告你，你不要再模仿我，我警告你。哦，这个人不是只有靠他自己吃饭，靠我们吃的好多好久了。对对。每次动不动我看节目说，喂，蔡琴，哎，昨天那个费劲又模仿你，我说他又模仿我什么？你现在最近是不是又在模仿我？模仿你的台风。没，这最近很好了，还行，还最近很好啊。那是什么意思啊？我一般模仿你都还特别做解释，很少有歌手像你这样台上这么稳健，因为我就是大部分都是介绍你台上跟台下眼神的互动。有吗？你是多么的稳，跟观众对抗。那再来一次，又来一次。他没有过分，那没有过分，你可以验收一下。他每次看的时候，一个地方定点，你记不记得跟我讲过，最少要看5分钟以上才表示。什么5分钟？一个歌才3分钟。5秒钟以上才代表不怯场，而且每一个角落都要扫，每个角落要扫射，扫一次，扫一次。有人告诉我，爱情像眼睛下来了，已经看这边了。有人告诉我，爱情像一把锁，是我从来未曾，连灯光都要看，怎么能信得过？是自从遇见你，干什么在传教？费玉清真是一个观察入微的人。但是，哈哈，你可不知道，我也在观察你。要不我来演你？来，那稀奇了，笑死！对，今天难得有这样，别的节目还看不到，而且台上人，你那个台上报仇，对，报仇，不是，我不叫报仇，我要报恩。哎呀，笑我一跳！不是，他的台上，说实话，没什么好值得学习的，因为腰也挺不直，屁股也翘起来，一个男人手呢？每次都这样子叉腰，哪有这样叉腰的男人多难看？所以我要学的是台下，台下的费玉清那真的很可爱。他永远呢穿着牛仔裤、白袜子，干干净净的白袜子，然后学生鞋，然后呢上面一个是卡其布的这个太子龙，好像念高中的时候那种本秀，我也看过，很可爱，看过，永远秀了他的本名。对，这个人完全不忘本。然后呢，最好玩的是。7早8早就给你灌输很多那种很奇奇怪怪的人生观哦。对，拿了一杯茶，而且怎么样？晚上有空吗？哎，我们谈一谈。哎，眼睛还要这样哦，那个鼻子啊还会动，他的鼻尖会动，真的鼻尖会动。然后拿了一杯茶，老生入定，晚上来谈一谈。谈一谈之前，他自己就。你到时候我都灌输什么东西？我听你听我讲，听我讲。哎，有一次啊，我就跟他说有人欺负我啊，那就很可怜，没地方讲。他就很有爱心的，蛮愿意听的。好，我跟你说，你就跟他讲，你当我是死人。好，我就是死人，我后面一票活人，这你教我。死人后面还有活人呢。你当我是死人，我是死人啊。
我后面还一票活人，这是你教我的。还有那个情绪反倒这么大，而且他那整个讲话那个调就是这样，每天都告诉我，我还有30000多天可以活。啊，30000多天，我还有那个时候，现在越来越少。这个时候我还有10000天好。你看多无聊，但是他讲的话其实蛮有意思的，常常会用一种很柔和、很母性、很温柔的角度来鼓励我们，好像讲的都是灰色，其实蛮鼓励。哎，真的，我真的很感谢你。事实上他有一道那个人生的论调，那个哲学，对，很有意思。他的用词又好玩，形容人家长相也绝，就是一绝。所以求求你，以后不要再学我了。谢谢。既然您今天这样讲，好吧。从今以后我就放了他一马。谢谢你，谢谢你，哎，我后面一票活人啊。没有没有，可是你这样偶尔出片才出动，还真的要我这种人中间常常给您盯一下，盯一下。不是你这个，他们有的时候唱片公司非常保护他们，大家都要着重点来开始亮相。对，是我们现在谈老歌，那要谈什么老歌？说了老歌，我们三个都特别热爱，对老歌的promo也是这个。不遗余力。今天这样子，我们来接力唱好不好？接力唱，哇，这个过瘾啊！对，那么可是我们三个 key 又不一样。那各唱各的，选一个同样的节奏好了。哪一种拍子呢？先从拍子决定，是3拍、2拍、4拍。您现在给我们感觉越来越优雅。哦，是。越来越高贵。我看华尔兹节奏。华尔兹啊。瓦鲁兹。瓦鲁兹。那你要选什么歌？我来一个。我们不要重复啊，对不对？哎，不能。我来一个彩云飞好了。那你呢？啊。我来一个彩云飞的落花情。哎呦，三个字。落花情。哎呦，还你也三个字。字都对起来了。您是彩云飞落花情，情人山。哎呀，怎么样？情人山原本就是一座山。广告看多了。什么字？什么意思啊？哎，听不懂啊。啊，我们好好唱歌。他毛病又来。那么我先开始好了。好，然后呢？谁？再来你来。我。哎，你的中间，你的彩云飞放的中间，情人山，落花情。好，来，老师请了，我先来唱。谢谢。愿乘风涌追随，有情缘能相聚，似一眼无悔。我柔情生死海，你痴心可问天。心相守长缱绻，岁岁年年。搞不清楚那歌名啊，山无情，水无情，你却最无情。什么苗啊？没给你啊？哎，什么苗？啊，你可以唱到你忘记啊！真的。还有，也是那个时候。4/3的，对，新颖。想要留住。您这个现象有多久了？不要吵！再唱一遍。啦啦哩啦啦。是，我想起来了。流水年华。哦，那这样子，我们。讲到哪儿唱到哪儿，马上唱来，即兴的来。凝视又掠过我心头，有经历别的时候，经
紧握着我的双手，轻轻一句多珍重，眼看眼茫茫。再来再来再来，年华似水，年华似水流，转眼又是春风柔。好好听啊。往事泪我我心痛，流水年华流那么久才流出来，又快被来宾了，突然想到哪里，到后面突然即兴之下，哎，笑死人了。哦，你知道这一段开始就像一盘散沙，为什么？上你跟你令兄啊，令兄两个人主持那节目，我们这些歌星才可怜，怎么样？他们两个是没有剧本的，你知道吗？剧本都不满意的，但是呢，哎，上台撞，歌星上台节目要照做，歌星倒霉啦，怎么样？来了，他想到什么你就要唱啊，就跟现在这个状况一样。哎呦天哪，你也要知道啊，我一起是会回轮的啦。我跟你讲一讲，我们找个时间呢，再把一些歌敲敲。哎，我们就下次你们两个要学民歌哦，民歌啊，对呀，我们好好学。就这样说，我们留在 Part Two 的时候，再来跟蔡琴好好的飙一下歌，好不好？好，今天非常感谢，谢谢蔡琴到节目中来。嗨，我们再次飞上彩虹。我跟夜里头，我觉得很多艺人呢，跟夜里头简直分不开。哎，他们白天当夜里头。因为很多创作呢都在夜里头发生的，是没错。这个夜猫族啊，夜猫族，对对。蔡琴靠您的这个音乐来抒发他们这个感性跟灵性的夜。我想我的音色刚好是属于比较这个低沉的啊，然后唱抒情歌嘛比较擅长，所以你看一下一个人这一天过下来，到了晚上呢，我想大部分的人大概是武装也卸下来。面具也卸下来啊，好比说你再也不要受老板的气了，或者说再也不要受那些笨部署的气了，就是说，哎，到了晚上终于可以自己面对自己。这个时候呢，如果听到我的歌声，我想会觉得有种贴近心灵的感觉，因为比较低，可以洗调人心。谢谢洗调，我真的不敢做这件事情。哎，上冲下洗，左搓右揉，这不是我的工作了。洗涤人心。这个夜间，这个蔡琴自己，你唱这么好听歌给别人，让人家灵魂沉淀。自己是夜间真的睡不着，听些什么是怎么打发？我跟你讲，其实我蛮喜欢听诗歌朗诵，看看书，看看书，写写书法，弹弹古筝，刷刷彩带，干什么啊？哇，我有没有听没到你？说也说不定真的。刷彩带、啊。因为别人说我还是给他吐槽一下，不过他也真的有可能。我太酷。他生活很宁静。对，刚刚连上个节目呢，他弄了拨弄他那个秀发。他说：“哎呀，我这碟炒面实在弄了两三个钟，这面炒好久哎。”好像他哥哥已经专利了。哦，刚才啊，这个炒面也没有梳好的时候，真的很像张飞。后来我说千万不可。其实人到了晚上，如果你的心能够静得下来，你会有很多源源不断的灵感。是啊，不管是关于幽默的方面啦，还是感性的部分，其实你会有很多。跟你内心相处的时间真是很需要的，这可能是我们这种单身的人还有办法去注意，可能菲菲就不太可能，可能半夜时间没起来，你很忙，你晚上看小孩睡着的样子。哎，对，哎，你怎么这么清楚？这反而变成他的最大的这个夜间快乐。宝贝，心肝，心肝宝贝，对不对？我儿子每一次晚上都会被我骚扰一次，重心都转移在他身上。Good night, good night, 边疆 ，Good night。他已经都已经睡着了，他变成一个梦。Good night， 然后他随便应付你一下，下意识，那已经睡着了，好可爱，每天被我还是需要被我骚扰习惯了。到那儿他睡，就算睡觉，他还会，很好玩。这玩的，我们俩这辈子都尝不到这味道，也没有人给我们讲 good night， 有没有人给？我们就讲自己怎么样，让人睡着。还有晚上，我们家的厨房里面，我常常有几个蟑螂，我都很熟的。啊，你在晚上看蟑螂啊？他会演蟑螂哦，各位注意，他会演蟑螂。世界上只有一个人会演蟑螂，就是我们费玉清，他演一下。我也没看过。以前有时候喷 DDT 的时候，一喷，他也感觉有一种异味过来。爬到这个神情，不是你刚刚没？哎，对对对，这样才像，像不像？像不像？你们看，没有想到这么感性的节目的主持人是个蟑螂啊！这后来我也发现，又有一只壁虎又来了。
大家那只太大，他吞不下去它。怎么办？所以他就吞小。你会演壁虎吗？壁虎怎么会？让他跑来跑去，夜间他也习惯我了。有时候我去吃个宵夜、添个饭啊那些，哎，他也不躲了，就直接已经熟悉，明目张胆就在爬来爬去。熟悉了，因为你也不想打他嘛，他就有安全感。半夜我们是在这个这扶弄儿子，你像扶弄那个小狗狗是吧？我跟他一样养了几只宠物啊。对啊，这个是流浪狗。哎，真不错。这个自己看电视也好像你在说不定你在写写这个写写东西文章啊或什么，哎，突然觉得脚边有东西在抓，可能他需要你抱一抱。吓死我，是像狗啊！哎，吓死我！这个狗来跟你打个招呼，就是来抱抱他。小狗好棒啊，他们好有灵性啊，很有意思啊。不，基本上啊，你们刚刚讲你们两个夜间生活的习惯啊，我给他总挂一句好不好？你们两个都不正常啊！挺无聊的，挺无聊的，摸西摸东摸西的。对，我是觉得还有一点那种精神状态不大正常的那种。他吧，这件事不可能。我会自言自语的那种。哎，不是看看电影，这是什么嘛？这导演也太那个，讲了半天，这个戏怎么？问明明那儿有鬼，那个女的还跑过去，在干什么 ？Somebody here？ 上呀就被抓走了。电视机有没有？不如我晚上不太看电视，我比较喜欢看书啊，写东西，真的。我觉得制作人开玩笑说我的声音是夜间部主任，我还蛮喜欢这个绰号的，我蛮喜欢，是吧？就是说晚上特别适合晚上的声音，特别适合晚上听，你的声音有夜晚的特色，那么叫的话你可以代表这个唱的歌都是关于夜有关系。哎，就是说了这个夜是这样的美好，如果你静下心来可以得到很多心得。对，讲我们今天来唱一些夜的歌曲。好啊，从这个最后一页啊，夜是吧？我先来吧。昨夜你对我一笑、哎、这个好美，这个是余光中、啊、我来秋夜、啊、秋夜、啊、白光的歌，您这是夜来香、啊、非常传统。不过我先来打头阵好吧。好，那我唱第二首，你呢？那废话，我当然唱第三。你还问这废话？跟秋夜来、哎、秋夜
我边做夜夜笑着，也随着漩涡打扰。昨夜你对我一笑，我开始有了骄傲。走过那宽广的街道，啊啊啊啊啊，也有那人对着我瞧。昨夜你对我一笑，到如今余音袅袅。边坐一夜笑着，也随着漩涡打扰。刚才我们还没有到准备，导播还没喊开始录影的时候，怎么样？你哼了一首英文歌，好棒啊！即兴之下，不要啦，要啦，真的，能不能给我们要求一下，秀一下这种没有经过安排的？好恐怖，在最自然的情况之下唱最没有压力。这个是英文里面的经典，像相当于我们的什么什么不了情啊那种。是是，刚才在等待的时候，他随便哼了一下。Look at me, I'm all helpless as a kitten up a tree, and I feel like I'm clinging to a cloth I can't understand. I get misty just holding your hand.On my own, would I wander through this wonderland alone, never knowing my right foot from my left, my hat from my glove? I'm too misty and too much in love.谢谢老师。别人这次我们那个有一个什么那个跨世纪之音呢，也有一个资深的艺人到我们国内来，Diana Ross，一个肉丝嘛，Diana Ross，他现场唱了一首什么？哦，我没去听。New York 什么的 ，New York， 张大那里的，这样会死人。你们谁会唱？哇塞，啦哩啦啦啦。不会歌词，没有人准备。哒啦啦啦啦 ，New York，New York， 你们大腿乱踢不是这样的。他站好以后把那个小腿踢直，哎，你会不会踢呀？这男人踢也不好。哎，孩子说到哪去了？哎呀，哎呀。If I can make it there, I'll make it anywhere. It's up to you, New York.New York, New York。 哎，就这样唱会唱得完吗？来，今天真是非常开心。对，这每次跟他这个，所以我们蔡女艺人，蔡女人来的就绝对不会是，这个节目中绝对不会有那个啊，只要疯女人不嫌我疯就可以。哎，只是内容相当的丰富又健谈，这个人是啊，有些歌曲也更是唱的是大家的，唱歌就是快乐的事情，就是啊、我们从小就跟着爸妈一起听的这个流行歌曲，所以人家以为我们多老，其实不是，妈妈在那个炒菜的时候啊，旁边那个收音机啊，对吧？什么雪山盟啊。你唱，你这个我听到他唱，我就觉得，哎，怎么有男生把女生歌唱这么棒呢？雪山盟怎么唱？窗前飘下了红叶，飘下了枫叶，什么你还不回来？拥抱就算了，不是，太高兴，哎，这是圆了我的梦，哎，你知道，哎呀，因为我好想，不是，这真的不是我亲人以后的结果。上次我点了你的《流水年华》，今天我听到他选山盟，
啊，我今天可以含笑而睡。好，今天非常谢谢蔡琴到节目中来啊，谢谢各位老师，期待下次再找找。还有下次啊，那打车马费要加倍哈。好，等一会儿继续还要收看《飞上彩虹》。